我是一只不平凡的喵。喜欢捉弄人的要注意了，在新加坡恶作剧也可能触犯法律。有人因为泼尿、造谣、挂花他人车等恶作剧行为而被控上法庭，在刑事法殿下，违法者可被监禁长达3个月，或罚款，或两者兼施。是不是在外国看到有人会给爱的抱抱呢？在新加坡却看不到。如果没经他人允许拥抱他人，这在新加坡就叫威胁他人，对方可以立刻报警。所以抱前需谨慎，最好和被抱人签个合同吧。附密欧美的 Free Hubs 在波岛也不是说能玩就玩的，我们看看就好。什么？在私人空间里给人家偷窥你裸体是你自己犯法，即使你邻居是用望远镜一直盯着你家看，也是你违法而不是他。按照新加坡的法律，在公共场合赤身裸体是违法行为，最高可以判坐牢3个月并罚款2500元。需要注意，在自家门口、屋檐下和家中裸体走动，被别人看到了也是违法行为，也可能面临坐牢和罚款。想自杀？交个罚款先。有人看不开想要自杀，可是死不了，警察可以把你控上法庭。在新加坡法律规定下，任何人企图自杀可被判坐牢长达1年，或罚款，或两者兼施。当然法庭将根据案情和被告身世背景做出适当的裁决。扮警察可以，但是玩枪需要谨慎。拥有类似真枪的玩具枪或可以发射弹簧的枪支是犯法的，将在军火法令下被控，一旦罪名成立可被判坐牢。除了玩具枪，手铐也是受管制的违禁品，拥有是非犯法的。在出入口条例下，违反者一旦罪名成立可被罚款最高10万元，或违禁品市价的3倍，是何止为高，或最高2年监禁，或两者兼施。教训孩子可能会坐牢，不打不成器啊，这在新加坡可行不通。要打下手也要轻，将孩子打到重伤你就摊上大事了。就一名年轻母亲因儿子顽皮不用功读书，便用苍蝇拍和藤鞭把儿子打伤。他在承认二代儿子罪名后被控虐子罪，被控被判坐牢9个月。你生的，但是你不能随便打，因为新加坡会把孩子视作国家的未来，不是父母的私人财产。在儿童与青少年法令下，虐待孩子可被判坐牢长达4年，或罚款到达4000元，或两者兼施。自己孩子打不得，老婆更打不得。大家都知道让男性闻风丧胆的新加坡妇女宪战吧？被丈夫殴打的妻子可以向家事法庭申请个人保护令，压制丈夫行为。丈夫如果无视个人保护令继续殴打妻子，控方可将对方控上法庭。在这项法律下，被告如被判罪名成立可被判入狱长达6个月，或罚款2000新元。总之打老婆是对不对的，这个罚款太少了。根据刑法第292条2款，成人玩具或色情杂志都是违缩物品，或者说是违禁品。购买这些违禁品最高刑期3个月加罚款。偷偷告诉你一个小秘密，武吉之那家成人用品店其实是警察叔叔们用来钓鱼的，进去的顾客最好通通都被抓起来哦。所以男友们还是自己去亚龙红灯区吧。持有成人功夫片，严格的来说在线看网片并不违法，但是如果你看到爽的话，想把你最爱的 AV 片下载到你的电脑里，恭喜你，你违法了。所以即使你再喜欢那部片子，记得记下观看的链接就好，记不到就问谷歌老师。反正新加坡的上网速度这么快，在线看电影一点都不卡。记得不要下载，不要下载，不要下载，重要的事情说三遍。偷别人网络，根据滥用电脑法令，
偷玩乐的最高刑是高达3年，你没看错，是半3年。有案例有真相。2006年11月，一名17岁新加坡少年就因为偷隔壁的网线，被判了18个月的原刑和80个小时的失去服务。用过厕所后冲水是基本礼仪，不过新加坡政府决定把它变成法律。在新加坡，如果用完厕所不冲水，最高罚款500元。加鞭刑，不冲水的后果等着屁股该擦吧。什么？体重是女人的秘密，就是不能上网吗？不是啦，这里指的不是人的体重，而是鱼和菜的体重。根据刑法第265条，任何人若使用假的秤，或者没有跟实际的重量报价，都是会被处以最高1年的监禁，或者罚款，或者两者兼施。所以去巴沙买菜和买鱼，不用担心给人家骗哦。经常在网上看见虐猫虐狗的，都会想请他的家人富贵。在新加坡的小动物就安全多了，因为虐待动物重罚。有案例的真相，有一名男子飞腿把别人养的狗猛踢之中三吐血，造成他在10天后死去，被控触犯动物与肥禽保护法令，坐牢1个月。狗咬狗，看好你狗狗，要是咬伤人，狗主可能会被控诉讼，狗狗犯罪主人承担。一名女会计师遛狗时被别人的狗咬伤，向警察报案，结果狗主被控上法庭，遭罚款2500新元。此处敲黑板，狗咬狗也要主人负责，对，说的就是你，不是狗。主人可能被控处犯杂项、公共秩序骚扰法令，在法律下，狗主可被罚款高达5000新元。侮辱女性尊严，出言侮辱女性是一种罪，如果言语间令对方受到骚扰、惊吓或阻伤，就能面对高达5000新元的罚款。有案例有真相，一名旅行社经理就因为对一名女顾客说了一句气话，即使你把衣服脱光我也不要你，而被控上法庭，罚款500元。贱男们小心啦、啊！新加坡的生育率都低成什么样了，生了孩子还不珍惜反而扔掉，政府可不会轻饶你，弃婴父母亲可能会被控上法庭。根据刑事法典，父母遗弃12岁以下的儿童，一旦罪名成立，可被判坐牢长达7年，或罚款，或两者兼施。我是土豪，我停车就不熄火，还能吹吹空调。我是土豪，我停车就不熄火，还能吹吹空调。等着哭吧！新加坡近日推出了一项针对交通驾驶人的新法规，但机动车驾驶员在路边停车时必须熄火，不适应交通状况不熄火将处以最高5000元新币的罚款。为什么？环境局说，既浪费燃油还污染空气，废气的味道和发动机的噪音更对民众造成影响。在新加坡的地铁上不准吃喝，不准吸烟，这大家都知道，但是你知道吗？地铁站也禁止进行任何商业交易，经常有二手交易的越在地铁站碰头，小心被抓到，到时候卖东西赚的钱也不够交罚款的，最高罚款可罚款高达2000元新币咯。在家里大喊大叫没有人管你，可是在公共场所不停的喊叫扰乱秩序，则可能触犯法律，面对行为失检的罪名。在杂项公共秩序已骚乱了法令下，被犯者可罚款多达1000元新元，或监禁长达1个月。最后一条来了最经典的吧，在新加坡嚼口香糖是犯法的，最高罚款1000新元，因为粘在地上的口香糖会给清洁工作带来巨大麻烦。此外，粘在窗户上的口香糖也会影响新加坡捷运的正常运营。听完这20条法律过后，是不是觉得我帮你省下了很多钱呢？记得请我喝茶咯。如果你喜欢我这部影片的话，你们可以分享出去给很多新加坡打工的人，让他们省下更多的钱。记得你们要按赞与订阅再分享出去咯，谢谢你们咯。